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翟轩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翟轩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来看一下这个目前川普的关税哦，因为这一刀现在砍向谁？砍向了好莱坞啊，让好莱坞哀鸿遍野哦。因为他讲说啊，哇，这个如果接下来呢不是在美国拍摄的，就是一些算是进口式的电影啊，也要这个加征关税哦。那结果哇，好莱坞反弹非常的大，因为就是在美国这边拍片成本很高，所以很多的大作都已经移往其他地方来拍摄。那好莱坞这样的哀鸿遍野，白宫赶快讲说还没做最后决定啊。那我们看这个牛弹琴，他就讲说在全世界的眼中，其实好莱坞一直都很强势哦。光是2023年，美国电影出口额就达到了226亿美元，其中153亿是顺差哦。所以为什么美国电影外流？其实就是因为好莱坞成本太高啦。你看，像《阿凡达》选在纽西兰拍摄，《复仇者联盟4》在英国取景哦。那川普这100%的关税，其实也就是针对像是英国、加拿大、澳洲、纽西兰等这些西方国家，尤其是盎格鲁撒克逊的国家哦，所以川普这一刀挥向了自己这个好莱坞，也挥向了这个铁血同盟们啊，通通都受到影响。还不止如此哦，他还预告2周之内要宣布药品关税哦。他现在签了这个签令，就说接下来医疗供应链要带回美国。白宫估计接下来要建造新的制药生产能力哦，大概要5到10年的时间，所以从国安角度来看，恐怕缓不济急啊！就盖完之后，那个药都没有来得及生产，那病人怎么办呢？所以我们看现在这个美国恐怕这个不见得能够占上风哦。光是某些品项，比方说甘肃啊，全球的甘肃原料市场，中国大陆是占了75%的份额哦。那还有很多领域，等于是像是抗生素啊，一些关键原料的领域哦，是占了垄断性的地位哦。如果断供的话，这该怎么办呢？美国试图想要把这个供应链移往印度哦，但是现实层面来说的话，你就算移往印度，印度的原料也是有40%是靠中国大陆进口哦，那不就是拐了个弯，你去给印度再赚一招这个制造？再者，很多人对于印度的制造啊，好像不是太有信心啊，所以呢，就这样强行加关税，大家就形式化的给你，好像转移了一下。那这个隐形的链条还是从中国大陆原料过去到印度加工哦，美国还是从印度这边进口嘛，所以你想针对中国大陆，结果反而是伤害了其他。那再来看到了，现在面对到川普对于中国大陆加征145%的关税哦。印度呢，他们现在的因应是怎么样？中国大陆可能要失去美国市场嘛？现在很多的制造商纷纷在找替代的出口啊，那所以看起来印度是一个替代的出口地哦。那特别是在这个纺织跟钢铁部分哦，那他们就想说，恐怕要面临到中国大陆的商品倾销的一个状况哦。这个出口嘛，要出口拐个弯，就变成大幅的卖到了印度这里。所以印度政府现在要展开反制的措施哦，包含针对钢铁进口哦，它要开征12%的保障税，要阻止中国大陆的货品转向印度再出口。接连影响到他自己本身的产业。那还有这个美国的股民现在面对到这个美股的状况，已经结束了连9涨啊，加上现在又提升了这个电影的关税，又再出现了这个道琼、标普什么的，纳斯达克全面的收跌的情形。但是呢，川普自己倒是很会赚钱，因为他不是有发行他的虚拟货币吗？你如果是一个大买家哦，虚拟货币里面有买很多这样子的川普迷因币的这些百万富豪呢，现在有一场晚宴等着你啊。那这个也算是一个募款晚宴啊，你们既然买得起这些，也可以来这边继续抖内哦。所以出席者呢可以获得一枚这个非同质化的代币哦，就是比较形象化，因为本来虚拟币就没有一个实体形象嘛。但是你们是贵宾，所以有一个特别的川普币要送给你们。那这个消息发布之后，又让这个川普币又飙涨了50%，所以不得不说，真的是商人啊，很懂得做生意，怎么知道怎么捞钱哦。
那再来看到对比一下，五一假期在昨天结束了嘛？中国大陆这一次的五一假期真的是热滚滚的啊！这个各地全部都是人潮，而且整体的这个销售量啊，或者是这个消费量啊、消费金额都是上升的一个态势哦。根据统计呢，他们现在发现到像是家电、汽车，然后通讯器材的销售都增长了至少1成到2成左右哦。那反观呢，这国际奢侈品，比方说像是这个开云集团、LV 还有爱马仕，业绩都很惨淡。也就是说，大家好像最近都不去买这些这个等于名牌商品哦。那去买什么呢？反倒是去买泡泡玛特啊，这是中国大陆自有品牌泡泡玛特哦。最近呢，他们这个收入跟这个股价反映起来，哇，还有营收。今年第一季度的整体营收哦，同比增长165%到70%哦，股价呢甚至上升了456.9%，现在市值已经超过了2654亿港币啊。那这个黄金周呢，甚至还有人去抢黄金啊，黄金周去抢黄金，在上海新开的这个店铺呢，老铺黄金哦。现在也是很多人跑去趁着这个黄金周去大买黄金。那再来看看这个，连外国人现在也是很疯这个拉布布哦，这个泡泡玛特里面最红的这一个角色，连老奶奶都很喜欢哦。我们来看看。Por fin conseguí los labubus. Yo quiero el rosa. A ver si lo ven. Ay, me salió el otro verdecito. Mira qué bonito. 好，他抽到了绿色拉布布之外呢，他还有抽到他最想要的粉红色拉布布，但是因为他抽了好几只啊，我们就稍微示意一下。那这个是这个马卡龙系列，也是这个第一波最热销的系列哦。所以中国大陆现在这么夯的这种 IP 产品哦，美国还想要跟中国大陆的经济挂钩脱钩吗？恐怕很难哦。我们来问一下赖老师。我觉得川普对于好莱坞下手那个真的是他已经有点疯狂了。他认为说关税就是一切，而且他已经变成有点迷信的一个状态。为什么？美国的好莱坞或者美国的电影电视的制作，他们是属于服务贸易的。服务贸易原本的税不高的而且美国在服务贸易这个部分，长期以来都是大赚全世界的钱。它事实上跟英国的跟欧洲的贸易在商品贸易欧洲人赚了大概美国人2000多亿。可是，在服务贸易，美国人赚了，欧洲人也是2000多亿。所以中间一差价的话，那欧洲跟美国的贸易额就差不到500亿美元了。所以欧洲为什么会愿意拿出500亿，说这个来平衡贸易逆差，就是因为你在服务贸易方面赚我很多钱。这第一个。第二个，服务贸易的税不高，可是服务贸易的成本是比它低的。那服务的贸易的税不高，成本低，然后利润这么大的话，为什么税那么低？因为美国在服务贸易是居优先领先的地位，所以由它来主导这个税率，由它来主导税率。所以过去长期以来，美国都在这个部分赚钱。例如说我们在台湾，你只要你开电视，你看到了美国的连续剧、偶像剧，或者是他们的这各种都是属于服务贸易。现在他如果对于进口的电影都要课税的话，因为他目前考虑对进口的电影要课税，那世界各国对你的好莱坞、对你美国的电视影集也会课税了，这就是又是一个问题了。第二个呢，就是规定好莱坞，因为他最在意的是好莱坞怎么可以跑到别的地方去拍摄，只能在美国拍摄。可是如果你只能在美国拍摄的话，你要搭虚拟景，那个成本有多高？假设我今天要在伦敦拍我是要拍一个这个不可能的任务。然后要一个汤姆克鲁斯又要开始跑屋顶了，那这次打算跑这个大敏寺的屋顶，那我到实景去拍都可以嘛，或者是我用虚拟棚都可以，但是问题就在于你如果说你今天要复制一个伦敦，那你要把它在好莱坞那边复制一个，也就是以后阿汤哥只能在美国出任务，对，不能到其他不能够到英国国去出任务了也不能够到这个义乌吧到乌镇对，都不能去了。那我觉得这个对好莱坞来讲的话，那谁还看啊？就是你的电影就变成太单一性，而且他修理的对象竟然都是五眼联盟。
这个才让五眼联盟跳脚啊！澳大利亚为什么会在这个有关于动画这个部分发展得很成熟？其实有一大部分是得利于台湾的，因为台湾的动画能力是非常强的，但是因为台湾的市场太小，然后又不愿意拥抱中国大陆。因为如果我们当时跟中国大陆拥抱的话，我想哪吒1、哪吒2，台湾早就可能都是参与其中的一个重要，而且我们的公司可能已经被壮大到很大了，但是结果没有啊，没有的情形下怎么办？往澳大利亚跑，也就是澳大利亚后来在动画这个部分，虚拟摄影棚，他们为什么会很发达？其实有很大的人才是来自于台湾。我觉得目前这个川普本身已经到疯狂的一个地步了。好，来请教苑老师。我坦白跟大家讲啊，川普针对于这个好莱坞拍电影啊，根本就是他的大阴谋了啊！我跟大家讲，绝对是的，因为我们讲到过去，我从小喜欢看美国的西部片，你知道美国西部片克林伊斯威特那西部片都在意大利拍的，啊。另外的话呢，大家在现在的话呢，我们看到一大堆电影哈，你比如说我讲了这个魔戒啊，魔戒的作者是英国人的话呢，在魔戒里面讲的话，全部都是英国的题材啊。基本上的话呢，大家都讲英文。为什么会这个现象？就是因为好莱坞的文化已经是全球化文化的代表，根本就是全世界的啊。然后的话呢，那未来的话呢，这个川普最反对什么罗密欧与朱丽叶都是黑人啊，然后美人鱼啊是黑人啊，他最反对这个。我跟你讲啊，川普做这个点子啊，他这是个奇形怪状的阴谋啊。虽然说他是有他的目的的，因为川普认为说，在美国所有拍电影的所有的电影本身来讲的话呢，就是他们大部分都是在这个加州啊，都是这个民主党的，没有人会支持川普的。只要有电影明星在的场合，通通都是在骂川普啊。最有名的就是在纽约的时候，住的离他不远的那个 Robert De Niro 啊，就在那边讲，连续讲了3次那个川普 Trump F。就讲了3次。那明星化呢，基本上川普就是故意搞这一套。因为我昨天马上就看了 BBC 觉得说什么叫做外国拍摄电影？好莱坞电影从来就没有说是不是外国拍摄的。为什么？你看那个什么 Mission Impossible 不可能的任务当中，都是要搞到全世界。因为我再强调一遍，好莱坞的文化就是全球的文化。那川普这样的搞法的话，其实说良心话，对于大陆真的蛮好的，因为大陆觉得说你尽量少看好莱坞电影，看了以后会变得比较笨。那川普现在搞法就干脆不给你看了，你想要把电影放回美国去拍，那谁要看美国的电影啊？那美国要逼日本人开美国汽车，那谁要开美国的汽车啊？所以大家要了解。但是川普这个人的话呢，他这个贪婪的心啊，真的是又笨又坏的话呢，又贪心。他居然的话呢，他自己搞了自己想的办法。搞了发自己的这个以川普为名的这个虚拟货币，对不对然后的话呢，又把那个又做内线交易也这种情况。然后呢，他自己的话呢，也非常了解到自己做的任何事情都是可以谋财生道的话其实我讲句良心话，就我们的文化讲起来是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己身不正孰敢不正？大家都知道你要当一个头的话，你本身要表现的话呢，最起码尤其是政治人物，你不能够表现太爱钱。这个川普这个爱钱爱的简直是有点神经病了，你知道，完全什么钱都要赚的居然自己卖的川普币的前220名当然还是要钱的然后呢就全部来参观白宫我开始以为是参观故宫了，他变成参观白宫搞了这种情况，然后他自己的话呢弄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现象然后就是说是这个除了他这个对他还要卖那个金卡卖金卡500万什么金卡真的是疯了我是你到底爱不爱美国？我不晓得他搞这么多钱干什么？他难道不知道说这个对你的形象上来极其伤害？所以我其实基本上我认为川普的人格上真的是蛮有问题的。他自己我最反对的一件事情就是川普就是说参加完教宗的丧礼之后的话，居然发了一张照片，说他是教宗他喜欢要管14亿人什么的，不要只管3亿人认为说他原来第1任的时候只有管到美国，现在第2任的话要管到全世界，那谁要你管真的有点莫名其妙。但是我必须要强调一个重点，这个川普现在的做法上来讲的话，他都是他自己的小九九，他自己的小心思他就是要把美国的电影界搞垮，因为电影界里头的人没有个支持他的是报复就对了。对。我们来问一下厉将军。我们从这个美国现在他因为关税战嘛，这个他为了给自己找一个台阶下，他说中国很快会跟他谈，因为关税的关系，所以中国现在过得很不好。所以我们前2天听到，不管是川普或者是他的这贝森特所讲的话，
那现在中国就证明给你看，5月1号他们这个五一劳动节的时候放这个连假，然后各地游客都非常的爆满，可见中国自己国内里面它经济活动事实上是非常热闹的，尤其是这个所谓泡泡玛特很有意思。我原来也不知道什么是泡泡玛特，后来发现说，我以为是我孙子玩的玩具。后来发现说，很多年轻人都喜欢了，几乎办公室很多人喜欢。为什么他们喜欢呢？因为它有一种乐趣，你知道，它是盲盒。对，就你刚刚看到那个影片，那个老奶奶拆开来，她本来以为玉琪是什么颜色，就打开来是一个绿色的哈。其实办公室里面现在很多人在玩，包括我们台湾也是很。他买来以后，可能有办公室系列的啊，也有什么这个这个摸鱼系列、打混系列的各种系列。你买来以后拆开来，你不晓得里面是一个什么，就希望能够集成一组嘛哈。集成一组，可能我买的是同样东西，结果譬如说岳教授买的是另外一个，我们两个就可以交换哈，就变成说除了说联系感情之外，也可以有那种收集的乐趣。我觉得中国人的脑袋蛮聪明的，他怎么会有这种创意，用这种方式可以创造这么大一个产业？那现在是最流行的。那我们看到印度这次来讲的话，它这个印度是世界上面有名的所谓世界药房哈，它卖的什么药呢？它卖的叫学名药。什么叫学名药呢？就是过了专利期间的药哈，比如有些像万金油啦，我简单举个例子，比如说是头痛药，它可能就是说它因为没有专利，它就可以制作。但是这是印度现在来讲最有名的是这种。那上次疫情期间，那也因为印度提供了很多疫苗这种药，可是大家要知道。这个药很多的原物料是从中国进口的，那有很多的机器也是中国提供的，有很多技术专利也是提供给印度，只是说在印度这个制造这种药。那现在好了，那如果说是美国要对这个印度的药品实施关税或者对，那是不是第一个就是美国自己是首先第一个是受害者？因为我到过美国去旅游过，都知道，其实美国你要去看一次医生是非常的不容易，你要挂号就要等很久。那有时候你一个牙痛或一个止痛干嘛，你就可能到这个药房去，他还不是到药房买他就到好事多或者这种大卖场，他就里面就卖各式各样药。我想如果各位观众有经验的话，你有些美国的亲友回到台湾来，他都给你带什么？带一些维他命或带一些这个维骨力之类的东西，因为他们在大卖场就可以卖得到。那你现在将这个提高关税，是不是让美国人自己这个有了病痛？他没有办法及时去买到这个临时的药来让自己减缓他的疼痛，我觉得这是美国自己在受害，或者是你要付出更高的费用去买那种药，因为你医生你根本挂不上号，看不到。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川普突然秀肌肉怎么说呢？首先看一下这个贝森特的讲法，他说川普救经济有3招关税、减税还有松绑管制。然后他说投书到了《华尔街日报》，讲说为川普激进的关税政策来说话现在川普是计划要带美国走向史上最繁荣的10年但是不会牺牲劳工尊严。但是呢，美国现在要透过3个步骤，也就是关税减税实施这些管制松绑那这真的能够做得到吗？那看一下这个潘斯他现在公开批评，他说美国的经济即将要面临来价格的冲击还有潜在的短缺。那美国人呢，现在面临到这个状况，并就是美国一定会反弹啦，这对于美国人来说并不是一件好事你这样不分朋友敌人一视同仁的征收关税其实会引起反弹的。那还有这个川普呢，现在还下令要重启恶魔岛的监狱关押最残暴的罪犯。他说呢，这些犯罪分子没有任何的贡献所以要把这个恶魔岛重新再开启。因为他说这些犯罪分子荼毒美国太久了所以要把他们给关起来。那另外这个川普所谓的秀肌肉是什么呢？最近我们看到他说，因为6月份他要过生日了嘛，突然要举行大型的阅兵动员6600位士兵还有坦克150辆车，50架直升机这样大操大办人家讲说可能是因为看到中俄接下来要进行阅兵了。那因为这个
5月7号到5月10号，普京邀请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要访问莫斯科4天，要参加俄罗斯胜利日80周年哦，这也是两人1年来第4度见面哦，还要看阅兵大典啊，所以是不是让川普有一点眼红了？就说哦，你们关系那么好，而且好像他发现到说最近哦这个阅兵的画面哦很吸睛，是不是可以展现一国的这个兵力的这个强盛？所以他也想要效仿一下。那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他突然就说他生日也要举办这样的阅兵仪式。那普京讲到啊，这一次的见面，其实中俄关系深化可以增强全球的稳定性。他25年前就已经注意到经济增长中心正在往这个亚太地区转移，因此决定要发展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哦。克宫也表示呢，两国领袖除了一起参加胜利日之外呢，还会进一步这个发展全面的伙伴关系，还有战略合作关系哦。所以要签署多份的双边文件。那这样的一个互动，川普恐怕是醋溜溜的哦，这个促进要大发的哦。因为他说呢，看到了这个两国中俄之间的互动，其实川普都密切在观察着、监视着。那这个普京也讲，两国关系会有这么深刻的战略特征，是为什么呢？首先就是中俄双方的国家利益是契合的。那再者，我们来看一下最近大家在这个微博上面好像发现到说解放军的这些仪队不断的在这个国际的舞台上面很出圈哦，先是越南，然后再来是到了俄罗斯，现在又到了白俄罗斯哦。那所以现在中俄现在目前包含了俄罗斯的仪队、白俄罗斯仪队跟越南的仪队，在相比之下，其实解放军这个气势完全不输，因此在国内外的讨论非常的高啊。那普京也说看重这个中俄的关系，所以这一次就邀请这个解放军能够仗仪队这样子一起来俄罗斯这边进行这个阅兵活动。那我们来看看这相关的画面哦。这个当解放军的仗仪队到达莫斯科的时候，引发了非常热烈的欢呼啊，在莫斯科的红场亮相。然后他们就说：“哇，这个整齐划一的步伐，加上这个笔挺的队列哦，像是一个行走的标尺一般啊，这么的整齐划一，也让这个俄罗斯的媒体大肆报道，俄罗斯的民众也是看的就这样子哇。”频频称赞，甚至呢，连还有其他国的这些军人也争相要跟这个中国牌面来合影啊，就觉得说哇，看到这个解放军的实力以及这样子整齐划一的这个展现就足以显示出来现在目前中国的国力之强啊。那更不用说前一阵子因为到了越南，把越南的女孩子给迷疯啦，甚至还狂喊老公哦。我们来看看。好，我们看到他们很激动连中文都会说了，就是不断的喊我爱你，我爱你，还甚至试图要伸手去触摸解放军那解放军落单的解放军立刻被包围要合影就是代表他们非常的喜爱跟解放军这样子的一个互动，受到非常热烈欢迎，争相合影。所以真的这个解放军这一次仗仪队真的是在其他地方的亮相，引发了很大的回响跟讨论呐。那这个我们首先是来请教赖老师吗？赖老师。你讲到仪队，因为我以前也在3军仪队我当礼兵长所以我们知道这个仪队的训练的辛苦因为体力要好，身高是一定的基本的的一个标准。我们以前都是规定就是1.8米以上嘛但是也不能太高因为一般来讲都是要在一条线上。体力要好因为我们一般来讲出任务，尤其是到机场去出任务，在过去我们大概3点多4点就要起床了然后就要开始去准备待命，然后到机场去候着然后等到开始那个飞机到了以后，我们开始把这个列兵式摆出来那有的时候还要校阅还要踢正步等等所以这些基本上体力要很够，不然的话你体力不够或者身体不好，那可能容易倒下来。那一旦出去以后，你就代表整个荣誉了嘛，所以你的所有的一举一动都不能够马虎，也不能够轻忽。我们看到解放军的这个
越语队的训练确实是一看就知道是不得了的啊，因为它不只是直线、横线、斜线啊，你不管是从任何一个角度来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几乎都是可以用尺来量的。那这代表什么？代表他们的那种肌肉的记忆已经训练到一个点上，他们知道自己要定在哪里，脚一踢要出去要到哪里，然后每个人的位置在哪里啊？我觉得那个都是我们叫做肌肉，那个我们都是训练到你的肌肉都是变成记忆了，你习惯性就会这样做。那这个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而且最主要的还是要纪律要好啊，因为你一旦出去以后，你就不能够轻佻，不能够跟这个观众有互动的关系，因为你是在执行任务。那旗队因为我也掌过旗啊，也拿过指挥刀。旗子是这样子，我们一般在旗座上一出来的时候啊，那旗子基本上就不能够再倒下来，要一直到回去都放到旗座上。所以，例如说你在开始阅兵的时候，你要把旗子上旗，那就插在旗套上。那你这个时候你手膝就是手放下来，那么敬礼就是提高而已。可是你一提可能就提很久，所以你的背膀的肌肉都要很够，你的耐力要很强。那如果说今天在休息的时候，旗子可以离开旗座放下来，但是你的骑兵别人都可以坐着休息，你就必须要站着。你是完全不能够休息的啊，这个就是一个规定啊，这个是也代表一个精神。那我看到他们在越南的画面我也看确实是非常惊人，就这些身高通通都要挑过，非常漂亮而且脸型基本上来讲要长方形是最漂亮的脸，这样就鸽蛋脸比较不好。一般来讲，胸就连脸型都挑，是不是？脸型也要挑就是那当然体力啦、身家背景啦那个一定要单纯的嘛那个一般都要查一下你的背景，因为我们是跟国家的元首最接近的，而且呢，我们在接待外宾的时候，像我当礼宾长的时候，我们还肩负的任务就是必要的时候，我们是把总统围起来，也就是说一旦发生事情的时候，我们第一个时间是把总统围起来，因为他旁边的这些侍从官还来不及过来的时候，我们是在旁边最接近的，围起来开始移动，然后他的侍从官他们会冲进来，然后再接手这样子。所以这些动作、这些训练，你就一个念头就是保护国家元首安全，你没有别的念头了，就是这样。好，来请教岳老师。那个贝森特讲的话呢，听起来非常好笑啊。这有10年的繁荣啊！如果没有川普在乱搞的话，应该有20年可以维持下去啊！你把20年的问题拖到现在，你基本上是打了对折啊。那个 Mark Pence 是这个川普第一任的时候的副总统啊，他就会发觉川普根本在乱搞啊。但是这个都不重要，最重要的是啊，大家现在要了解，5月9号的时候，那个俄罗斯的阅兵啊，他们是为了这个卫国战争胜利80年纪念。对普丁来讲的话呢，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的话呢，大家知道，在苏联期间，如果你对历史有兴趣的话，你知道那个苏联俄罗斯为主的苏联受到德国的攻击，死亡总共苏联死掉2700万人呢。俄罗斯人死的话呢，就是2300-400万人呢，这个不得了的数字，这是人类有史以来死亡最惨的一个战争啊。其中女兵的数字也非常多啊。大家如果对历史有兴趣的话，就会了解这个普丁的话呢，要大肆扩张80年的纪念，是说明了第一个重点。然后第二个重点的话呢，普丁现在顺风又顺水啊。我说句良心话，这个俄乌之间的冲突打了3年下来的话，就叫俄罗斯要撑住的话呢，这个是不容易的嘛，对不对？但是呢，川普上来了，川普上来以后呢，处处对普丁示好，然后呢说普丁呢受害啊，泽连斯基侵略啊，大家都非常惊讶啊。事实上我讲起来的话，我自己都很惊讶。但是这里头呢，有人记者就问到川普啊，说你为什么要对普丁这么好？那川普的居然大嘴巴，他说出来他心里的想法，就是说俄乌之间的关系的话呢，结束以后，我们可以腾出手来对付中国。好了，现在刚好5月9号。这个习主席也到了也到了莫斯科，也到了明斯克，也到了白俄罗斯啊。那在越南的话呢，这里头当中的话呢，除了要表现出中俄之间的背靠背的关系之外，那没有什么发展的上限。他们会谈了非常多的事情，借这个机会。以往见面的时候的话呢，都没有这次来的正式，这是因为他们这个卫国战争胜利80年纪念。那另外的话，我觉得大家就是说刚刚我听到我们。这个赖老师在这边讲啊，这个当着我自己看了1队的时候，哇，我一看到那个越南人老公往这边乱喊的，你知道吗？所以我就感觉到啊，这个确实是雄赳赳啊，这个非常非常的这个气壮山河的感觉。
我觉得这里头大家不是单纯要看阅兵而已，大家会看到整个中国的话呢，它不掖着不藏着啊，厚积要薄发啊，韬光养晦的时间可能到了一个阶段，这时候要展示出来。因为大家刚刚我们主持人也讲了，这个很明显的展示出来，你这个仪队上虽然是一个代表性的，但是它里面能够挑出这么多人的话呢，表示他的部队啊、军事啊各方面的力量非常强啊。那这也是阅兵主要的目的。那川普看了当然很吃味啊，对不对？他自己觉得哇，我也要当啊，他搞到6月10号6月14号川普的生日，他也要来阅兵。但是美国没有这个传统啊，美国就只有说获得极大的胜利以后才游戏啊。美国阅兵就是不太能看，就走在那儿啊，跟这里面训练情况不太一样啊，不太一样。到时候我们拭目以待，看看会看到什么。对，拭目以待，拭目以待。来，将军。翟轩，我问你一个问题哦，你认为那一个方阵有多少个人？大概有1个人吧。初步这样看，你预估人数有多少？好几百吧。120啊？好几百人了。 500。为什么呢？因为那年我们国庆阅兵的时候，一个正面就20个人排成一排，25排，总共一个正面是500个人。500个人，对通通185以上。然后你这个你想想看，186到不是一个正面哦，是好几个正面。那每一个正面，我们光讲这个方阵，好，500个人，每一个脚要踢的高度一样，每一步脚都要踢的高度，你看那有多难？那不是说是这个经过千锤百炼是练不出来的，因为你不只是脚的高度，连枪的高度，连他们是持枪嘛，你想想看那个枪正步的时候，一定是这个人可以动，可是枪绝对不可以动。你永远一看那个枪哈，从开始到结束到枪放下之前，枪是完全不动的。那你人的肌肉要多强？我记得那年我们去参加阅兵来讲的话，这个第一件动作当然就是立正不动姿势，在太阳底下带着钢盔站1个钟头。第二个就是端枪跑5000公尺，这个肩枪了，肩着枪跑5000，你要有这种体力，你才可以有资格去上阅兵场，不然你要中间昏倒一半或者脚软，你看多难看啊，对不对？第二个来讲的话，今年是阅兵季，今年来讲阅兵年了，我们先看到，先是俄罗斯的阅兵5月9号，然后这个美国也搞这一趟，对，6月14号。然后紧接着是这个中国大陆大概在它应该是93吧，还是哪一天抗战胜利纪念日也会实施这种扩大阅兵，因为今年是抗战胜利80周年嘛。那当然各国可以做比较。那当然我在这边也可以跟各位，这个每个国家阅兵有几个国家有它特色，大家去看到有特色。最好看的是哪一个国家一队赢者？我觉得是我们台湾的北一女，那个又漂亮，这个动作又精实，最好看。跳动，那不算部队啊。再来，我觉得有特色什么是朝鲜？朝鲜特色是什么？它朝鲜特色是弹簧腿。你看它踢起来的时候是一步一步跟个弹簧一样，这边蹦蹦蹦。俄罗斯的阅兵特色是什么呢？我们到时候看就知道，就是她那个女孩子啊，头向上仰45度，然后对着你微笑。那个微笑非常的迷人啊！大家去看俄罗斯的阅兵，你都在看，他男生也微笑哦，他戴的是绝对是头上向上仰，然后带着微笑。然后再来我讲，这个另外还有一个有特色的国家叫印度，印度特色什么呢？是机车啊，他阅兵是机车在马戏团的表演。那当然，这个解放军这次来讲也会表演，美国这次表演。阅兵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因为阅兵你从动作里面训练的过程，你就知道这个士气在什么地方。你经过这么千锤百炼的训练来讲的话，你才练得出来，那代表什么？背后代表的是一个军队的士气，他愿意接受这么辛苦的训练，才训练得出来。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那走在那边。好，现在目前中美已经进行到了这个货币战，或者是说汇率战哦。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离岸人民币也是大涨，对美元现在冲破了7.2关卡，也创下了近半年来的新高。那美债呢，这个现在总额已经突破了36.8兆美元哦。那现在随着美国国债不稳定性上升，美元的主导地位也面临到非常大的挑战呢。那现在随着这样的信心也是下滑的情况，所以越来越多的中外企业选择改以人民币来进行国际的结算哦，使得人民币迎来了国际化
的新契机啊。那包含像是东协这个10+3哦，他们现在已经开始新设人民币出资的快速融资工具哦。那这是不是代表说去美元化又更进了一步？连非洲的企业也开始弃美元哦，开始拥抱人民币啊。根据南华早报指出，越来越多的非洲贸易商正在减少使用美元，而反而改以人民币来支付，特别是跟这个中国大陆进行贸易的时候，就用人民币来进行支付了。那连股神巴菲特都在讲啊，讲到了美元，他说呢，美国的财政政策令人担忧啊，并且明白的表示，他不会投资一个即将下地狱的货币啊，用这样来形容美元哦，是下地狱的货币呢，所以这个不建议这样投资，这是股神的说法。那另外看一下，不只是货币战哦，其实科技战是不是也被川普给拖累了美国呢？因为他不断的用一些政策啊，或者是一种限制补助的方式啊，让越来越多的人才外流。在现在目前川普的治理之下哦，美国的大学还有研究机构面临到他们被大幅删减补助经费哦，很多研究计划面临到关门啊，数以万计的联邦雇员遭到解雇，而且还有很多这种外籍学生担心接下来会不会因为政治观点不同，或者是说哪怕你就只是一个外国人在那边念书，可能都会被针对而驱逐出境哦，所以产生了非常大的不确定性，因此很多的人才是选择先行一步离开，避免日后受到影响啊。那欧盟赶紧在这时候宣布投资5亿美元，欧布莱恩就讲说啊，我们这时候顶尖人才要把它吸引到这个欧洲来呀，视为欧洲的重新武装哦，所以大家都积极的趁这一波来跟人才招手哦。欧盟当然也是赶紧的投注资金。那还有经济学家讲，这样的削减政策恐怕会使得美国接下来在疫苗开发、人工智慧还有量子计算这些领域哦，可能竞争力都会下滑哦，而且呢，长期这些减缓收入以及这个生产力的成长哦，都会下降。那所以这可能是一个永久性的伤害啊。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现在美国的议员哦，又这个突发奇想，因为不是辉达说要做一个新的特供版的晶片嘛，本来的 H20不能卖嘛，他现在又通知了一些这个来自大陆的一些企业厂商，就说我们要再做新的结果美国议员就讲说，好，那我们既然要卖的话，我们就植入什么晶片的定位系统哦，再卖给他们，这样突发奇想，那这样中国大陆会跟你买才怪嘞。那黄仁勋现在很忧虑啊，因为就等于说川普在扯他后腿哦，川普之外还有人要在那边当猪队友，他现在很担心自己这个辉达在大陆的市场哦，真的是全面要被取代了，有这种不确定性，谁知道跟你下了订单，下一波这个特供会不会到手之前又不能卖了呢？所以现在华为在加大力度在开发高端的晶片哦。那黄仁勋当然是感受到一股压力，他说现在中国大陆的 AI 不落后于我们呐，中国大陆在我们前面，我们应该是跟他们非常非常接近哦，我们并没有太大的优势。而现在连小米都推出了这个新的晶片哦，叫做 X-Ring， 那这是可能要避免接下来像华为那样遇到美国的制裁哦，所以现在中国大陆的一些企业都开始能够靠自己，就不要这个依赖美国啊，谁知道下一刻川普又会做什么妖呢？我们先来问一下赖老师怎么看？川普的这次的执政的政策，一方面是把关税提得很高很高啊，大打贸易战。那目前看起来，他的传说是为真的，也就是所谓的海湖会议啊，说要把美元快速的贬值，然后贬得很低很低的这样的一个情形，这样的话会非常有利于美国的出口。可是他们忘了，美国是一个消费大国，那你一个消费大国，你的工业生产制造力，你的全国3亿多人口的所需要的商品的这个生产供应链还没有建立起来之前，你就开始把关税拉这么高，开始把美元往下降。那现在巴菲特看起来也已经间接的证实了这个传言是真的了。那如果这个传言是真的，对于台湾来说的话，我们是不是第一个跪倒的？这个坦白说，对我们台湾真的是很紧张，因为台湾有没有可能会走向日本当时的那个广场协议，也就是
这个日币快速的升值的情形下以后，然后造成日本衰落了30年、40年，到现在还起不来。那如果台币快速的升值，而其他的货币升值的速度没那么快，那我们会不会对我们的所有的出口会出现很不利的影响？包括我们出口到中国大陆会不会都产生很大的冲击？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事实上是执政者要好好想一想。可是问题是，美国政府他似乎没有想到这一点，就是它的生产供应链还没建立，它就把关税拉这么高，然后又开始快速的美元开始往下降的时候，那它的出口有利，可是问题是进口不利。那对于美国的要几年后才能够建立起来的，那怎么办？现在库存已经快用完了，那开始商品的价值都会开始缺货，一旦缺货，老百姓怎么可能忍受得了？然后虽然他们说，哎呀，你不要买中国大陆的这个廉价的那个玩具，你买我们美国的这个精品制造的玩具，谁买啊？因为贵得不得了啊，而且不见得品质比大陆更好。那这样的情形谁还要买？我觉得这些人不食人间烟火，他们有钱人惯了，他们不知道一般人是过什么日子，他们真的会把美国搞垮。那他们目前来讲，本伤最严重的地方是一个是大砍大学的补助经费，第二个就是大砍大学的研究经费。这两个一砍的时候，再加上对于科学家的不尊重、不礼貌、不友善，创造一个非常恶劣的环境的情形下，造成他们的科学家开始往外移动。我看到很多华裔的科学家陆陆续续的都已经回到中国大陆去了。那其他裔的科学家，现在目前欧盟他们已经宣布，欧盟特别选在索邦大学，我们叫三大了，巴黎大学的第三大学索邦的，它在这个三大，为什么？因为它是整个欧洲最古老的大学之一。有人说它是欧洲的第一所大学，那有人认为说是应该是佛罗伦斯，但有争议我们不管。但是至少我们说这是欧洲最古老的大学，绝大部分英国的大学，不管3一学院，几乎都是从索邦的过来的。德国的大学或是其他的，也几乎都是从索邦的校友分支出来，这个是有历史可查。为什么选择在索邦召开这个会议？就是宣告欧洲要把美国不要的科学家吸纳进来。目前他们已经吸纳了25%，所以效果非常显著。我觉得全世界尽快的跟美国抢人才。好，来请教苑老师。哎呀，我跟你讲啊，这个昨天真正的大事啊，讲什么新闻都没有用了。就是台币的话呢，这个胡乱升值啊。我为什么加上胡乱？我等下解释一下啊，这个让大家吓了一跳啊，就是我们将军啊，我啊什么都想，不晓得美金该不该卖啊什么的哈这真的是一个非常胡乱的一个非常混乱的一个现象啊。从上礼拜五啊到昨天呢这里面的话呢，就是大家，因为我昨天刚好遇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人，曾经当过我们学校校长，坐在我正对面就是想要了解情况，他直接打电话给这个寿险公司的寿险公会的理事长就跟他解释一下。他的解释的话，我觉得答案非常好了，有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的话呢，就是巴菲特讲的那句话嘛，就美元要到地狱去所以美元会贬值嘛。那这个话它本身世界上有影响，他分析的很有道理。要退休之前人之将亡，其民也哀就是说他基本上把这个美国这个情况说得很清楚看好日本，不看好美国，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的话，其实的话呢，这个台湾本身因为加大对台湾的这个晶片的购买什么的就是说台湾本身出口旺盛，但是是单一的。就这种情况。还有第3个的话呢，我自己坦白讲这个过去的4、5年来应该不到5年吧，在4年多吧，所有人都会觉得你不买美金是傻瓜台币没有利息，跟日元道理是一样的。那美元的利息越来越高，越来越高，大家很多人在讲，这到底4还是5的话呢？那美元的话呢，你赚2次就是说一个的话就是赚到利息，另外一个赚到美元一再不断升值，所以说大家都说。那这里头当中最严重的话，就我刚刚前面讲几个因素合在一起的话，台湾一直赚了很多的外汇嘛，占到了我们 GDP 的5%、7%吧，就是说都是用美元计价的。所以在他们这个美元当中，寿险公司就直接买了美债来做他们的这个调控。这个调控结果的话，他们的付钱的话付钱基本上是付台币的。所以这下子一看到的话，美元贬值的话，一有这消息出来，所有的寿险公司大家集体的就买入台币的话呢，构成了美元大幅的贬值。一般来讲的汇率波动如果超过2%就已经不得了。你知道我们昨天的波动最大的时候几乎到达10%，最后结果的话呢，2天合起来到了6%。这里面的话呢，说明了一个非常非常严重的现象。为什么严重现象？就是因为我们的股市是下跌的。
照理说，你台币的升值的话，应该是股市升值，人家看着股市为什么下跌？因为你所有的金融企业啊，还有中小企业啊，尤其是台中的金巨基啊什么的，他们马上就觉得喊不下，因为这个升得太快，而且这个升值的台币的升值是一个趋势，那因此断定啊，就是说是台湾这边极有可能发生金融的危机了。啊，我们不要说是这一定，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升值的话，掌控的不容易，所以今天的话呢，中央银行啊，因为照理说的话呢，要掌控，因为香港那边、大陆那边的话，也都在人民币跟港币都在升值的话呢，他们这个所谓的中央银行就会有调控嘛，对不对？如果你卖出港币的话呢，就是会使得这个美元的这个整个这个升值不会贬值不会那么严重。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中央银行呢昨天没有做这样子的明显的动作，那刚好这个大家想一想了哈，我们没有资格讲。那个郑丽君人刚好在美国，就在谈美国的这个贸易的问题，所以大家一看的话呢，啊，所有人都懂，我讲的道理非常浅显，大家都发觉说，哇，不得了，那台湾到了，未来我们的明天在哪里啊？这个大家好好想一想，你讲其他讲的没有用，但是这个汇率确实是非常明显的。好，请教将军。其实美元之所以可以维持它的霸权，原来刚开始它是跟黄金挂钩嘛，后来它是跟石油挂钩，对不对？好，你假如说不用我美元交易来买卖石油来讲，我就打你。所以最明显一个国家叫伊拉克，那时候海珊那时候被这个美国国务卿在国会在联合国大会上面拿一罐洗衣粉，那就为什么要去打他？因为他不用美元交易这个石油，所以美军就去打他，然后甚至把他吊死。那就看到他霸道。那现在来讲的话，美元跟什么挂钩呢？他希望跟他的科技挂钩，我利用我的科技来那个，所以他科技必须要保持在领先的状态，他才可以让他美元维持在世界霸权。但是很遗憾的，现在来讲的话，你用小院高墙的方式，你自己将自己筑起来，你逼着中国非要去发展自己在科技方面的专业。那我们知道，所谓科技产业，我们几个最简单的，像辉达它是设计晶片的然后它设计完晶片交给谁来生产的？交给台积电来生产，然后这个晶片再交给下游的公司去做运用。那这个公司叫做 DeepSeek 那 DeepSeek 在今年年初过年的时候，横空出世，冒出一个 R1那种模式，让美国的不管是华尔街或科技业为之震惊，觉得说，你打不住了。他用 H20的这种等级的晶片都可以做出来，这个模型的效果。那结果没想到最近来讲的话 ，DeepSeek 又说他们要推出 R2 才隔不到这个4个月，就马上新的这种 DeepSeek 这种人工智慧又要推出新型的。那所以美国当然紧张了，在这种状况下，你怎么挡得住？我们看到最近得出来的消息，包括到华为。他说他的升腾910C 已经可以达到 H100的这种效果。那现在来讲，他紧接着要推出910B 华为是做设计的，然后中兴在生产，然后最后 DeepSeek 在运用。那大家都认为说，卡到一个脖子，那叫艾斯摩尔的光刻机。在最近也听说但是有没有实况我们不晓得。可是最近听说大陆有一家公司叫新凯莱，它可以绕过艾斯摩尔的那个专利的产生极紫外光的那个专利，叫 DPP。我们现在台积电用的那个艾斯摩尔叫 DPP 那种技术，它可以绕过这种技术，叫用 LPP 的这种专利，就绕过你的专利，生产出来极紫外光机。但新凯莱如果能够做出这种极紫外光机，然后提供给中兴生产这晶片，那华为可以设计。然后如果说是下游来讲，梁文辉他那个公司，他可以在 AI 大数据上面有新的这种这个运算的模型出来的话，我觉得很快可以跟美国相抗衡了。那现在几乎已经走到这种地步。那我们如果说美国在这方面科技业没有办法保持领先的话，那结合它的美元状况，我觉得是势必是走向没落之路。尤其是说美元现在来讲，我觉得川普自己也很尴尬，他希望美元能够贬值，有利于他出口。可是如果说你美元贬值的话，也相对你就会失去美元的霸权。我觉得在这个就跟走钢索一样。那在这个中间来讲的话，刚好中国大陆是不是趁这个机会可以让人民币未来能够取代美元？尤其是说当金砖币可以产生